去修一个困扰了客户1年多的一个故障，空压机。它电流过载，还有时间。对，是昨天5月8号，1、2、3、4，都是昨天。这个空压机不定时的自己停机，然后报的故障是电流过载。电流过载，我是理解为电流大，然后空压机自己保护就停了。下面有些故障数据看一下，电压出了2个490，一个290，显示故障频率也不正常。后面再看故障电流也是有大有小，没有规律啊，没有规律可循。这温度它是超过。现在一切都很正常。他们说不正常的时候一天能停10几次，停一会儿还能启动，那这是什么原因呢？五一之后夏天更严重，夏天天热更严重。对，而且呢，晚上没事。啊，晚上没事。因为我们有晚班嘛，晚班是5点半到第二天凌晨4点，这段时间是没问题的，一个晚上就没问题。晚上掐开电路，太热，电瓶不报警，电瓶没报警，没报警。应该是变频停了，给他一个信号，哎，说是过流了。对，他自己他不会。对，应该是变频，还是变频的问题，还是变频散热不好。天热以后散热不好。这个很热，这个。变频器这个出风口、散热口往上吹风，但是风量很小，很热。变频热是正常的，它这个风是往上抽的，所以我觉得是变频器散热不好，变频器保护了。因为在天热的时候，这个温度会更高。它里面也有灰，也得清。就是它本身出现问题，然后它给信号给他，告诉他我出问题了，不是他有问题。他检测不到，他没有检测，只有他能检测。我原来给那个专家打电话，他们都是说的，别人家也出现过这种问题，但他们是测的电流，电表出的电流过低，他给那个电局打电话，把电流调高一点，就没出现过这种问题。不，你这个不一样，这个多热呀！修空压机的师傅也是给出的建议是要检测电压，输入电压，看是不是电压异常导致的电流过高。那是它的电流或电压异常吗？这个可以测一下，但是我还是认为是温度过高的原因。拿出我的测量仪表，这个前表可以测电机的瞬间的变化电流，也就是烙涌电流，看看电流有什么变化吗？17安，电流并不高，但是电流是变化的，因为空压机要加压，一加压电流就会高。现在正常运行，我认为这个电流是正常的，但是要想捕捉它的故障电流，那不知道要在这个地方待多久。看，电流在涨了，在升了，电机的转速高了，它的空压机在加压。怀疑电压异常，但是我用望远表测量的输入电压3项之间都是一样的，很平衡。380伏现在是很正常，也很稳。但是我认为不是电压的问题，因为他们晚上干活不停机，冬天干活不停机，只是最近天热了干活才停机。所以我感觉还是和变频器本身有关系，散热不好，太热了它也会跳，它也会保护。客户拿来了干风气枪，准备把变频器吹一吹。就是这后边从下边有风，别怼线上了。那气枪是干的吗？那个干的，我们有个干燥机。干的，不是干水。用气枪吹完以后，这个出风口这个风比原来大了很多，它下面的进风口应该是被灰尘堵死了，可以看一下，看不知道能不能看到。吹完以后是这样的，你看还有没吹到的，
和我猜测的一样，进风口被灰尘堵死了，造成了散热不好。散热不好，高温就会造成变频器自我保护。风比原来大很多了，大太多了。原来是光热乎，对，光热乎。而且现在这个风一大，都顶手了。对，开始顶手了。对。这还是变频器的散热的不好，主要是散热不好。再用用看，应该没什么问题。行。客户说空压机天凉快的时候没问题，晚上干活没问题，也就是最近天热的时候有问题，那就是散热的问题，我是这么认为的。它报的故障也不一样，横竖过电流和加速过电流，但是它没有报高温，所以让人误认为是电压的问题，电压瞬间过低或者是缺项等等，但是不是。所以我就想到了是变频器散热的问题，是散热不好造成的自我保护。好了，这样我就暂时完成了这次电路的检修，感谢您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厂里电工跑了，设备坏了搞不了了，我这大老远来救个急。啊，怎么了，师傅？不啥什么事？你看那。这个上升下降，它都是不升降了。这是升，这是降。对，这是升，这是升，这是降。接触器吸合正常，电机就是不转。这个嘛，缺项，保险丝烧了。我这几十公里跑过来，这么简单吗？那就看一看。拉掉总闸。这种老继电器电路还是用保险丝来控制主线。老设备、新设备这种都不多见了。像这种保险丝一断它就缺项，3项电就缺1项电。测一下这个保险丝，保险丝是坏的。刚才这个保险丝亮灯了，再看看其他的2个保险丝，哎，这是好的。其他保险丝都好。6安的保险丝，那么电机是多大的呢？看一下电机的名牌，上面标着 1.1 千瓦，电流 2.2 安，差不多，没看清。它这个电机带动设备上升和下降，有限位开关，他们说限位开关现在用不上。电流不大，怎么会烧保险丝呢？是过载还是什么原因呢？他们工人干活有个习惯，调上升下降，直接按住交流接触器让它上升下降，这个习惯不好。可以测一下它的电源输入电压。电压很平衡，没问题。接触器的3根进线，3项电进线从保险丝出来，保险丝缺项，保险丝烧断一个，电机就缺项。它没有缺项保护器吗？有，从接触器出来这3根线，接到了旁边这个热继电器，缺项它也会保护，不让接触器吸合。上升下降就是电机正反转电路，热继电器下边接的是电机，2台小电机。测一下电机有没有问题，在热继这里测一下就可以。3项线圈正常，电机没问题，换一个保险丝就好，就这么简单。看来这个设备还没换过保险丝，出去买了好几个，先换上，看看设备能不能好。放电试试啊。好嘞。开吧。好的。绳在这照，拉绳。为什么烧坏保险丝？基本上可以确定是在工人调电机正反转、上升下降，需要尾调的时候按按钮不方便，一按按钮调的不是大了就是小了，所以就直接按接触器，导致电机过载，烧坏保险丝。刚才看他们尾调就是这么调的，直接按接触器。好了，设备运行正常了，感谢您的观看。